相信很多人都知道，埃隆·马斯克有一个非常伟大的计划，那就是用4425颗卫星实现地球和火星的通讯。这个做法的目的就是为了让殖民火星的地球人和地球保持不间断的通信，极大的丰富火星殖民者的内心。其实这个计划不仅埃隆·马斯克已经在做，中国也早早做出了准备。而在去年四月份的时候，中国也是发射了首颗高通量通信卫星实践13号。这颗卫星虽然没有能够达到和火星进行实时通信的能力，但是却能够完美的覆盖整个地球，成为地球的超级路由器。因为信号的传播需要介质，在通过介质进行传播的时候，势必会减少一部分能量，尤其是通过大气层的时候，则显得更加尤为明显。而我国的这个超级路由器则能够轻易地穿透大气层，能够让地面接收到更大的信息量，能够将触角覆盖到光缆无法抵达的地方。而且我国表示，在未来将会依托实践13号的高通量通信卫星技术，最终实现和火星的实时通讯。如果喜欢本视频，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访问 TT News 点 XYZ 获取更多相关资讯。